就群因，学生看见伊行伫海面，就找惊讲是怪物，因为惊就嚎叫。耶稣连皮甲因讲话，讲安定的心是我，毋免惊，必定应伊讲，主啊，果然是你，就明明我行水面就近你。伊讲来，彼得就对船入落去，行水面要就近耶稣，总是看见风就惊，伫要沉落去。就后叫讲主啊救我！耶稣随时亲手牵伊讲，小心的人声势摇伊，因上船风就定。船里的人拜因讲，你真正是上帝的囝。以上，请本堂老应言牧师来讲道，伊的题目是又爱又惊，又爱又惊。牧师，各位兄弟姊妹平安。有一个青年人，伊对细汉拢毋惊拍，你安怎甲拍，伊就袂哭，嘛搁较毋惊吗？所以伊甲伊的爸母要教伊，实在是真困难，毋知伊到底惊啥物。所以甲青少年的时阵，伊就做王啦，去军队遐的做乌社会，伊感觉伊足有气力，因为伊毋惊。即个艰苦，伊毋惊拍，伊足侪人拢听伊的话。千万毋惊倒，搁较毋免惊，要甲关咧。21岁要判即个杀人罪。21岁爱判22年，惊毋惊？毋惊。伊讲即个老大的替我付足侪孝，几百万的孝，所以伊是敢若我的老爸。敢若我的主，所以当我的即个老大哥，伊安那爱我替伊担罪的时阵，我愿意为伊死，因为伊拯救我，甲我救足侪遍。伊毋惊，总是有一天，当主叫伊的时阵，去甲高雄茂林，遐少年的，咱看这图片遮的。即个因遐拢是台湾族甲即个卢凯族青年少年，伊就一天甲教会去短宣，遮个少年讲来，小义紧嘞，咱对遮甲跳落去，偌悬你知无？差不多30人。哇！看到因遐原住民的泰鲁哥甲台湾族的一个，咚！哇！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！哇，这敢若足赞的。搁一个来，咚！哇！主啊，你是创造万物的主啊！搁一个咚，搁掉落，哎呀！创造宇宙的主啊，你是上伟大的主！伊感觉足兴奋，哇！我嘛要。所以下骹遐原住民讲，来，小易，紧的啦，跳落来，头咧惊啊，无咧惊啦，所以就咚，等，有咧惊无？有咧带无？爱袂出去好，你小等我，搁一遍，足较远诶，因足较远诶，冲力较大对啊吼。预备，下骹好，几下咧看，预备，小姨大哥，较紧诶，开始，小等，还没准备好。有咧带，有。当咱拄着生命中大自然，互咱感觉敢若足受爱，但是佫足惊。第三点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下骹已经笑成一片。你老卡啦，你毋敢啦，你毋敢你就讲啦，毋敢无要紧啦。袂使，佫一遍，上尾一遍，走较远，助跑。哎呀，来个要跳落啊！主啊，救我！落去无代志，伊享受一遍，伫大自然中间去甲主相拄。这遍伊拍败伫主的骹前，讲主啊，我是罪人，我毋是啥物拢毋惊。主，我唯一惊你，你是创造万物的主。咱三甲来祈祷。主，阮感谢你伫阮生命中，阮有真济时阵，阮搁爱，但
但是主阮搁惊。阮知，阮若是冒险，按照人是有真侪困难，按照人来看，有真侪的危险，按照人的本性，阮会感觉不舒服。主，恳求你启示阮这段经文，特别阮要甲彼得、甲这门徒来学习。主伫阮的生命中，阮要阮对你，有真侪时阵，阮爱对你，总是阮过惊。恳求你开拆你的话语，互阮本是听也听袂明白，看也看袂清。主，你的主爱来启示，互阮看了明白，听了清楚。主，阮阁回应讲：主啊，你帮助阮，愿意去实行，去行出来，将做阮生命中祝福甲帮助。阮安尼恳求感谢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今仔日咱看到这段经文，就亲像这个门徒因军队主，特别是伫这段经文的头前，是啥物经历？因是对倒位去互耶稣赶去甲坐上咧、准咧，是因为因拄啊好经历一个属灵的高峰，就是5块饼、2尾鱼，这么少的物件。却是会当养饲偌济人，5000个查甫人苗，查某人甲囡仔还阁无算，安尼一点仔，却是会当变真济真济，有够也，阁有剩偌济，捡偌济，12人的这个物件，这个主实在是真奇妙。所以这门徒，哇，对主的人啊呐，有幸福；对主的人，这个时啊呐，马水就翘翘。你看，这就是我的耶稣啦，这就是我的老师啦。哇，这个是正人啊呐，普普通通着。哇，大有信心，总是咱的主啊呐。马上吹撇，圣经讲随时撇开撇哦。赶紧甲伊杀，互因离开迄个所在，毋是伫啊，吼，足赞的，能不能够我就在这里就好？当然不能够，我敢若一享受者吗？咱的主要来训练咱，所以伊就互因坐上人生的云霄飞车。兄弟姊妹，人生真正亲像云霄飞车，你袂当选择讲，哎，主啊，我有心脏病，我过血压，主啊，我袂当做歹势。这毋是儿童乐园，这嘛毋是明仔载今日要去六福村，这是人生的云霄飞车。你若要对主，就去行。你伫这个中间要发生什么代志，是主伊定着。人生的这个云霄飞车有真济的挑战，有真济困难，甚至有真济的阻挡。总是咱的主要咱清楚，咱有伊的应允，而且通过这的试验，咱会当突破信心的这个阻碍瓶颈，咱会当超越这的环境的这个障碍。主要试验阮道的信心，主。要试验你甲我的信心，是安怎咱的主要试验咱？兄弟姊妹，伫人生中间，上关键的能力是啥？咱常常讲，人生不如意的事情偌济，8跟9呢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是常常处在不如意的时候。咱敢毋免为着咱这不如意的十之八九来比班吗？比班啥物？不如意的时候，我们怎么样经过？不如意时阵，咱要安怎超越？咱的主当然了解咱，咱的主听咱，所以伊知人生上关键、上重要的能力是啥物？对主的信心。所以主要安怎？要来考验咱的信心。咱的信心会亲像啥物？会亲像火炉，要安怎？
咧甲咱火焰般熬炼。咱的信心若经过熬炼，就无共。所以咱的主啊呐，伫经文中间开始就讲，咱的主啊呐，随时辟伊的学生就准，大仙过去迄边，天后伊四线正人。咱的主家己四线遐的经历成业的即个五块饼2马鱼的这正人，伊有意有意故意。总是主是善意，是善意的，不是恶意。主有意单言，伊无咧对这学生去，伊有意互这学生上船升到迄边去。这事先是安那的前提，都是主无甲因动去，无甲因立船的内面。心是一种的挑战，就是主要挑战伊的温度，互伊有当信心的操练甲考验。信仰是爱一种的自我的挑战甲突破。你或者心内即马甲这的温度上，你拄着，敢若主无甲你伫地，总是你拄着敢若恶淡淡的代志，因为经文也甲咱讲，主有意。来单言，无甲因斗阵上船，主的应允敢有可靠？咱听主的话敢有可靠？伫经文中间，咱会当想象，主叫因去，因是有听话哦，因是明白主的心意哦，而且是行伫主的旨意中哦，总是因有拄着啥物吗？经文中间，咱就看见伊拄着啥物大风雨。兄弟姊妹，咱即摆是毋是安尼？心内拄好咧摇伊。主啊，我即摆决定，我即摆咧做的，哪会遮尔恶处理？我的环境太安尼？我所选择的，敢是主你的旨意吗？当我要结婚的时阵，当我要要换头路的时阵，当我要换环境的时阵，主我毋是祈祷搁祈祷，主啊，这敢你的旨意？啊，我真愿意明白你的旨意，而且去行，总是我今仔日，我的工作哪会安尼，我的事业哪会安尼，我的家庭哪会安尼，我的婚姻哪会安尼，我的一切哪会安尼？主，你敢真正有到我伫地？主，我即摆所选择，敢真正是下你主意？我真正想要听你的话，我真正敢听着你的话，还是我误解你了？兄弟姊妹，那对这段经文咱来看，咱来主听咱过去所做的重要决定是，若是容神益人，应邀上帝对人有帮助的，你即摆若拄着困难，毋免摇疑，你嘛。爱感谢上帝，因为虽然旷野是安尼，总是主为咱祈祷。伫经文讲，咱的主毋是互伊家己去，安排伊家己去尔，咱的主一个人上山创啥？祈祷。为着这温度，因要单独去面对挑战来祈祷。咱的主无用哦，咱的主知影这温度，这学生要拄着恶当当的代志无？因知无？因知。兄弟姊妹，咱所选择的，咱即马所拄着的，主知影，伊嘛为咱祈祷，为咱守望，伊要爱咱的信心，安那得到一个试验，互咱的信心有够也信心，因为信心是咱生活中生存要成功。要有得到主的祝福，真重要的关键的能力。所以主是用心良苦，亲身甲主斗阵，为这温度，互伊家己去面对的这温度，为咱是毋是温度？那按照尤牧师讲，咱毋是干那信徒，信上帝啊，糊里糊涂。是咱的对信徒要诚做温度，要诚做有影响力。咱要爱诚做有影响力的，主为着咱来祈祷。咱嘛因为安尼，
咱就知伫信命中主袂家己的。虽然咱的船拄着对头风，虽然大雨来，咱心可能摇喘，总是主知。咱所要拄着，因为人生随时有风波，这是世上的代志。拄着有风波不如意是世上的代志。伫咱婚姻，咱今仔有青年结婚，阮知，阮甲伊讲，将来结婚一定有适应。头一年是安怎合作指婚？因为头一年就是无容易啊，两个无共款的人，无共款的家庭出身，要适应当然困难，总是主要甲咱记得，熬过这段时间。但是你会讲，无输。我性命叫会烧甲足艰苦，敢若咧过咧痛痛，我足艰苦的，我敢袂无法度离的煞，敢袂当离开就煞。请我讲，一念无输，今仔日讲这段是主知你，主知你今仔日来甲伊的面前，主要甲你讲，透过一念无输，要甲你讲，主的话应允拢有。伊讲，咱的性命若是亲像这啥红萝卜，咱的性命若是亲像这啥卵，咱的性命若是这啥物，传导上来吼，咖啡，请问，咱若是性命还袂有滚，还袂有熬炼的时阵，这会变软袂？红萝卜的生命，经过烧变软，会变内面开始软死。兄弟姐妹，起码你的心若是硬，经过熬炼、风雨，当你拄着大自然中，拄着就是创造的主，你就软心，你就愿意拍打，你就愿意交付主。软若拄着烧，内面才浮的，真容易破的，真麻呐。佫会使做球，你毋惊？你佫真侪人性命会帮助。咖啡你较免讲，你嘛无煮过，哪会通？哪会甲内面即个对人会当抗癌的，即个对人有帮助？所以兄弟姊妹，咱的性命中是需要经过熬炼，火敢若火一样的熬炼，互咱的信心。坚固，咱的信心，敢若咱的肌肉，信心的肌肉，需不需要上健身房？爱，咱就爱上健身房，肌肉才有力，啊无就安那软卡。按照医生讲，咱若是滑倒咧眠床倒2工拢无要落来，2工就好，拢无行路，你的骹就安那无力。你就拿来拿无力，你莫想讲我骹痛，我骹痛就莫行路。医生甲我讲，永远你若要行路，你就落来，你就永远你就行路。你哪行，你骹痛对无？骹痛你莫想讲要休困，骹痛你嘛是爱行，因为你骹愈力，信心愈有，你就拿来拿坚固。你拿来拿骹袂痛，你拿来拿骹用，你骹拿用，你就拿袂滑倒。兄弟姊妹，信心咱需要锻炼，当咱互主来经历、来锻炼，而且这的事是有可能是主知、主安排、主有意、主知、主无伫尊顶，为什么？要咱来考验咱，伊互咱去总是为咱祈祷，所以这个时，这个温度咧船的内面，一直拍拼，毋是干那，哇，一直一个另外一个所在，听闻讲因一直安那鼓船啊，哇，一直划无船，一直要互风安那扫倒去，这个是耶稣对海面行就军医，亲爱兄弟姊妹。咱是毋是咧生活中间，为着咱的生活，为着咱的工作，为着咱的环境，为着咱的性命健康，为着各种，咱甘若拍拼，一直顾，一直用咱家己的所有的气力，敢若无办法啊，敢若行到尽头啊，
咱的主就对海面就问伊嘛就问咱，向着我们华语安尼讲，公主啊呐，耶稣在海面上走，往门徒那去。伫咱台语的经文讲就问因。咱的主不是放咱伫遐默默时，咱的主是转向我们，而且是过。还是看到这个，哇，这捌看过，这敢若有写小说有诶，啊，咚咚咚咚咚，拢无注意点，透有可能有人伫顶头行，见鬼啊！后叫惊，耶稣连边讲话，讲啥物？安恁的心是我，毋免惊。是我，毋免惊。当咱拄着恶担当，主咱行来，咱看到就安心啊！是主，毋免惊。敢安尼尔？敢安尼主是咱的主？安尼，咱逐工过快乐生活啊！逐工游山玩水，安尼就好吗？咱看见文道的反应无共款，因惊吓了后，就是这是鬼怪代志，这是无合理的代志，总是咱的主要搁一遍，要透过这看文道安那来翻译。主的用途是啥物？伊是要来帮助文道，要去文道遐，主动去文道遐。主无伫个船顶，搁起风，搁起影。主用讲，这个人无法度想象的，敢若鬼怪的，是超自然的。为的是什么？彰显他是神。为的是彰显主伊是全能的上帝。只看到啥物？伊要看到文道的信心伫倒位。所以咱的主真侪咱的帮助，而且要安慰咱，真侪咱的愿望，要叫咱来放心。总是咱看到这文道反应都无共哦，安那无共？彼得，毋是敢若讲主啊，是你哦，哦，来存的哦。主伫你的性命拯救你啊，你用心力拯救你了后，毋是安尼尔。彼得安那，主啊，果然是你，就命令我行去你遐。兄弟姊妹。主是将做咱的拯救，咱敢愿意参像彼得一样？讲主啊，果然是你，你就命令我行水面去你遐。虽然这听起来彼得敢若啥物，要试验主，讲你若真正，你若毋是鬼怪，我试你看卖啊！你若是主，无你命令我行去你遐，你行无问题，你行来我的船。啊，我行去你遐，我行水面，我嘛想要安呢。我嘛足爱甲主你一样呢，哪有想要甲主一样无？主祈祷，人就得到医治；主为人祈祷，人就得到安慰。咱有要参像主一样无？彼得试主，试验主，你会讲袂使试主啦。主知咱，主知咱的心有时软弱软只，拄着风引的时阵，咱就软弱。总是彼得伊安那，虽然无明白，所以毋知影伊求啥物，伊嘛无明白主的旨意是安怎放因去拄着遮个代志，总是伊要回应，伊要试看卖啊。咱的主听咱知咱有偌济拗，知咱偌济重，所以当彼得真无礼貌讲主啊，若是你互我甲你同款行水面。主有答应，咱软弱的是讲主啊，若是你，你帮我这个忙好无？主啊，若是你互我经验你好无？不管风影偌大，主啊，若是你，我相信我会当甲你同款行入水面。彼得就安讲，伊很无经验主的观念，专业的主，伊想要试看。主答应无？主安怎讲？来，主无讲你无大无小，啥物若是你？无，所以亲爱兄弟姊妹，当咱摇鱼，咱的信心中间，咱来摇鱼，咱无法度参像有的人信心的勇士讲，我信就对啊，我跳去就对啊啦。
主知咱内心，咱若是有要求，主若是你，主我敢会当？这段经文安讲，咱斗阵来读敢好？请伊讲来，彼得就对船下落去，行水面要就问耶稣，总是看见风就惊，伫咧沉落去就后叫讲：主啊，救我！咱的主知彼得，伊嘛邀请讲来，对你安全的船，对你舒适圈。你想要经历更较精彩、更较让你兴奋的人生历程，但是信心无够，讲主啊，若是你，祈祷中讲主啊，若是你，我这道你帮我忙，我这道我需要主，你互我经历你，主会讲来，咱敢要对主，咱会敢看见有其他的问题，唔敢安尼。讲即个人读较歹去哦，啊，叫主来咱船的就好，咱若着啊，搁对船踏出去，彼得就是要试主，伊就跳跃，信心的跳跃，伊愿意行去主遐，主讲来，伊嘛就行去，总是伫咧行几步，当伊看主的时阵，伊就会当平安。总是伊若毋是看主，看遐环境，去望着感受着伊的脚是冷冷的。感受着风，迄个浪一直在打他的脚的时阵，伊心就安那定落去。兄弟姊妹，咱的生活中间，咱若是互环境拍来拍去，咱的信心若是无定的时阵，刚好咱来叫上简单的祈祷，讲主啊，救我！你若袂晓讲是，你讲主啊，救我！你讲主救我嘛会使。上帝。你若讲拜托祈祷会，无输啊！我无啥要祈祷，我干那要讲三句三字，头要紧，主救我，主救伊。咱为人祈祷，就安尼就好，主听见吗？听见。所以兄弟姊妹，斗阵来经历，来祈祷会，咱若讲三字就好，主救我，主救伊，主啊，帮助我，主听见。主就要甲咱斗阵伫人生中间，遐会互咱感觉相爱的，总是惊惊的。主要对你讲，你来吧，你来，因为主稳准，而且主有担保哦，为你担保，伊要甲你伫地，伊要甲你斗阵来。虽然可能学担当，总是亲像过咧后面，总是主讲哪后面，你的信心就哪坚固，因为。主是应允的，而且伊是应验的主。伊所讲的话，每一句拢是真，搁真搁活。彼得经历这个，咱若是甲彼得同款，愿意回应主，愿意甲主斗阵，咱嘛愿意行出去，毋是干那祈祷尔。主我来啊！主你邀请我来啊！虽然我惊，总是我嘛知，无袂记你来主来。无袂记你上帝的祈祷，主救我，主啊救我！因为咱啊，真济时阵咱拢会欠缺，感觉无够力，但是主要救咱，而且是及时会救咱，一个就甲咱扭起来，对迄个恶当当的代志来甲咱扭起来。彼得就是遮尔土嘴，伊经历这个，因为咱知尾啊。耶稣定要受定十字架时，伊阁3遍无认主。伊经过人生的咱刚刚云霄飞车，但是这个不是为了玩乐而已。在人生的云霄飞车，一遍，互伊阁较经历主，到主就天，伊心接对主遐来信心的帮助。伊讲人生头一个讲道的时阵，有偌济人受到感动，偌济人来信主。所以兄弟姊妹。咱会当甲彼得共款鼓吹，咱会当甲主来欢乐，咱会当讲主啊，若是你，因为咱虽然会互主念讲，你这小事会当，总是主是安那，毋是骂咱哦，因为咱是小事，毋是无事，是咱需要搁一遍来经验。主真清楚，真简单，真有气力，真讲会到，做会到。来，
你来吧，兄弟姐妹来吧。主邀请你，主伸出伊的手讲来，你来吧。无管是你的工作，你人际关系，还是你的婚姻，还是你的事业，还是教会的比赛，来敬耶稣，主要甲咱伫地，互咱的信心搁一倍，搁较互主来锻炼，咱就哪来哪有气力，咱就袂只有力，咱哪来哪气力，咱就哪来哪袂滑倒，咱哪袂滑倒，咱就搁较有气力来经验，就为伫咱生命中要来提升，要来提升我们，要互咱进入人生的高峰。主要伫环境中。当然啦，不管安怎这环境安怎，咱有可能因为这位主是有可能的主。虽然咱会犹豫，因为环境，咱目睭所看的，别人所讲的，讲啊卖啦，卖讲啊啦。你爱甲应啥？讲你怎卖讲？咱爱安怎？咱来回应讲主，我袂，因为主要安怎来当赞，咱会拄着恶担当。总是主安那，赶紧安那，伸手安那，扭起来呢。你水内底要救一个人，够简单，无简单啦。咱做救生员就知，无法度去救人，但是咱的主安那，抓一把，华语讲抓一把就扭起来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当咱要沉落去的时阵，唔好放弃，因为咱的主一直为咱祈祷。兄弟姊妹，拜五中，咱搁较济为咱祈祷，只要咱嘛愿意提出来，你若无愿意提出来，无要紧，主知你的名。总是你若愿意提出来，有搁较济人有份伫主这个经历，咱的信心，只要来祈祷的人，拢有份得到主耶稣的经历，拢有份来到底互主来坚固咱的心。经过这个，即马你的困难，你的人生风暴。放心，有主拉一摆，上尾咱会安那风平浪静。风平浪静是让我们暂时休息，但是安那不是安尼休息了。咱经过这里，安那伫咱经文看，讲安那讲，上船风就停，上尾安那讲，船内的人拜伊，有人讲跪落拜伊，讲啥物？你真正是上帝的囝，兄弟姊妹，咱听到真侪见证。五块饼2礼鱼，嘛是真大的见证，是不是啊？总是了后咧。兄弟姊妹，我有看到真侪人身体得到医治，几啊年拢真艰苦。医生嘛检查指数是发炎的，是有肿瘤的，嘛翕出来，总是唔免偌久，其他医生一翕出来，通通没有，干干净净。这是医生判断唔对吗？唔是，上帝若要医治咱，咱互主来医治，咱是就安尼啦，好安尼就好点点。唔是，因为主来救咱，咱就爱安那跪落嘛，拍拜，咱就爱来拜主，因为咱来献上感谢，因为咱的生命是主拯救，咱就爱来感谢上帝，救咱的真的上帝，上帝的囝。这个人伫个佛罗里达州老人，定定摕一仓虾啊，你会看到伊伫个海岸边提防波堤遐。啊，伊摕了后，浮喺遐无偌久了后，可能几10分、半点钟、几点钟，伊摕遐要创啥？你就看等一下，一群啥物？海鸥来飞来，海鸥飞来，伊就做啥物？伊就分遮个这个虾子互遮海鸥吃。人讲你哪遮尔奇怪？啊，这海鸥你无分虾子互伊食，伊上帝创造伊嘛拢有通食，啊，你是要创啥？逐工安尼，敢若一个仪式，而且伊搁浮落去，啊，搁安那倒落去，啊，搁甲这海鸥讲话，伊是安那，读歹去画画吗？
咱若是甲即个老人差不多年代啦，咱就知，迄阵啊世界报纸真有名，或者埃迪里肯贝克。即个埃迪1942年10月时阵，接到麦克阿瑟的命令，特别挑选8个人，驾驶迄阵啊上有名的战机，叫做 B-17，总是因飞出去了啊，阵啊袂落，因为天空无红绿灯，啊嘛无指标，毋知是安那一直伫遐一直飞到无啊呐，油阵啊落落来了，即内面拢总8个人，好加载即个飞机线、爆炸线，总是因拢5个，8个拢坐伫即个救生艇。伫个海洋中间无别项，啥物拢无，敢若有啥？太阳、星星、月亮、海、热、壳，什么都没有。一天过去，无半个人免讲，因为根本不可能有船过去，不知道在哪里。第2天过去，第3天无食水啊啦，伫要袂赢哦。4天、5天、6天、7天、8天，即群人，伫要甲人生上尾，因会当做是啥物？8个人咧船顶，敬拜俄罗，唱述因信仰的主。真奇妙，即8个人伫遐俄罗敬拜上帝。啊，着要死啊，得要死啊！真正讲得要死啊，因为因敬拜完拢无开啦，8天嘛，所以这埃及就敢若昏昏倒倒啊，毋知啥物事，有的人物件甲了，伊实在是已经无分明啊，因为拢无食物件嘛，无食水，了伊，然后手小可天开看，敢若一只，毋知啥物货，伊手紧甲抓。伊毋知，伊毋捌这个是啥物，是马啊，才知影讲即只是啥海鸥。伊将即个分互8个人食伊的肉，沙西米啊吼无通煮，但是无瓦萨比。食了有几来，内面内脏摕来做蚵安那钓鱼食，安尼食。因上帝去互发现，8个人拢互救起，兄弟姊妹。当因互救起来时阵，即个埃及三不五时，伊就去海岸，伊感谢救伊的海鸥。咱若知影海鸥是袂走到遐去，袂一个一只飞到海面去。是，当咱若领受着了解咱所得到的，超过咱所求的，咱就会感谢。敬拜就是安那，当咱了解。这位拯救咱的主，这位主就亲像将远飞足远来的海鸟同款，咱的主道成肉身，来到咱生命中，就是要拯救咱，互咱活起。因为若毋是伊帮咱即马还搁伫个遐漫山安尼行路，会跋倒，还搁真痛苦，嘛真孤独，啊，伫个失败破碎当中。所以咱就来敬拜，敬拜就是亲像一个沙漠中旅行者发现水，咱爱欢喜，咱爱欢喜心来敬拜。敬拜是咱无要讲我外追罪，我用心敬拜就好。袂啊，因为咱太欢喜，咱着跳嘛。来，你若经历主的拯救的人，你就知，太会敬不了咱的嘴，咱就是着跳，咱就是会来敬拜俄罗主。是啊，兄弟姊妹，当咱拄着。这位为着伊咱来牺牲，这个拜访者，咱得到得救时阵，咱实在只有仰望天，咱就跪落，咱就来敬拜。而且敬拜有啥物意思？主啊，我愿意互你用；主啊，我愿意献出，因为我的性命是对你来，你为我死，我为你来活。这就是敬拜。遮的温度，当因经历遮的时阵，信心搁较坚定。虽然拄着大风雨，总是因即边是头一遍。咱若对信仰头前耶稣
开始行，新约开始是头一遍群体的敬拜，头一遍，连有名有语了嘛无群体敬拜。所以咱伫经历主了，咱就爱来敬拜，咱就爱来回应，用咱的行动，咱来讲主，你真正是上帝的囝，我要挖出来。啊，咱过去是假的嘛？咱过去所认办的上帝是假的嘛？毋是，是过去咱无遐尼深刻领受，咱若是无回应，咱无用咱的行动，主来邀请咱，咱敢若心内较想，安尼是无。较无效，咱无你嘛无法度经历一遍又一遍的锻炼。你敢若心内想讲，我无土无水，你手感敢只有你啦。你一定爱去行，你一定爱去游泳。咱的信心嘛同款锻炼。当牧师来邀请小组长、区长、同工来邀请讲，你来小组长的训练，你毋通心内开始咧算。啊，莫啦，即马去参加吼，啊无安那，我下班就无用的啦。啊，礼拜了吼，我若拢无去休困啊，安那我会拄着就恶担当的代志啦，安那。兄弟姊妹，无安那，主来邀请你春秋，来，你来吧。哈利路亚，咱嘛去招学员来参加，咱家己来做志工，欠主班的，欠有家长。成长班的同工，咱周五德福社区关怀据点，咱无偌久，咱嘛会长照2.04级，遮个拢是主要锻炼咱。咱敢会愿意用行动来回应主？主讲，我所听，你经历了，你敢要回应主讲？主，我来就问你。咱敢愿意勇敢，咱敢愿意踏出舒适圈，会拄着恶担当无毋对，总是主要互咱搁一遍来经验，互咱赢过这个信心的试炼，互咱信心的肌肉拿来开来。咱到底起来来唱这首回应的诗，若是有你，我是。只是将你心内想要完成，互你感觉真爱，总是你搁惊的代志。这项代志是会当应承自己，或者是你的工作，或者是你的婚姻，或者是你的囝儿逝世，或者是教会。咱的主只是春秋伊的出，需求人，你行来，你春秋你讲，来，你来吧，行出你的船，甲比着一张行的水面，主要带领你。
将你的事交托伫主的手，主要甲你斗阵来行。主，阮感谢你，今仔日你搁一遍甲阮讲，阮会使因为着主你的拯救，主，阮真做你的囝儿，是你所疼的。主，你以爱愿对你来，行人生的道路，互阮的性命会当搁较经验着主你遐斗阵的美好，互阮的人生会当搁进一步，互阮的事业，互阮的婚姻，互阮的家庭，互阮的囝儿世世，互阮的性命，搁一遍互主你来提醒。主，阮感谢你甲阮伫底。主，阮要搁用这首歌，真做一个祈祷。主，你感谢你听阮的祈祷，搁一遍来唱。若是有你，我的生命，我就永远荣耀你，荣耀这里我，有你同在我有错。若是主，阮感谢你，伫阮的性命，你甲阮伫底。阮安尼恳求感谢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请坐。这是咱来奉献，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，是出于甘心乐意。若是你无明白奉献的意义，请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。
起日。